当大自然的生物变成温柔美丽的女性，你还忍心破坏环境吗？两个男人误闯森林里的精灵世界，在和精灵的相处中，慢慢意识到保护环境的重要性，甚至最终付出了生命的代价。摄影师森将刚从床上醒来，就接到一个电话，通知他住在老家的父亲山纪已经去世。听到这个消息，森将并未感到悲伤，因为在4岁时父亲就抛弃了他们母子2人。父亲死在老家的浴缸里，遗体已经被政府处理了，现在通知他回去处理遗物和房子。森将的老家在一座深山老林，自从4岁和父亲分开后，几乎没有再见过面。森将从邻居老太太的口中才得知，这么多年父亲一直都在山林里闲逛，只有钱用光的时候才会去找份兼职干。这的村民都把自己的土地房屋卖给了开发商，只有山纪迟迟不愿卖掉房子，而且他还经常骂其他村民是叛徒。山纪死的那天，屋顶还出现了很多猫头鹰。亡くなるちょっと前に何かようやく見つけたって息巻いてたな。その時は元気だったのにね。森将在房子里发现了父亲的工作室，里面全部都是关于树林中的奇闻异事和拍摄到的动物。其中的一张照片引起了森将的注意，这是父亲在几10年前拍摄的，当时他也在场。照片上有一棵树和一只猫头鹰，看着照片，一段记忆渐渐从森将脑海浮现。就在这时，村长带着开发商的业务员大岛找到他。父亲死后，这栋房子对他来说已经没有意义，索性直接卖给开发商。これで契約成立です。交易完成后，大岛要回东京交差，顺路送了森将一程。毕竟是在山路上，避免不了有隧道。就在出隧道时发生了意外。等森将醒来，却看到一个女人正在做饭，从侧面看去，应该是挡在隧道出口的那个白衣女小伊。就在这时，女友香橙给他打来电话，他刚想要回手机，却被小伊用刀柄敲坏。森将本想趁着小伊做饭时不注意逃走，刚打开门，却发现小伊不知何时已经来到门外。小伊给森将端来一碗汤饭，森将吃了一口，才发现里面是虫子。另一边的大岛被绑了起来，看守他的小二正在吃一只兔子，吃完之后还嘴对嘴喂给他。就在这时，小三走来给大岛喂了一口水，紧接着小三也去啃刚才那只死兔子。小三津津有味地吃着兔子，满脸幸福。小四躺在草地的椅子上，身穿绿衣，享受着阳光的温暖。森将被小姨用鞭子赶着来到了浴室，让他坐在温泉里洗个澡。可他刚坐下去，小五却从水下涌出，他抓着森将潜入水中，片刻之后从一条河流浮出水面，而小五却在水下和鱼共舞。出水之后，森将想要逃离这个地方，刚好撞见被倒挂着的大岛。森将把大岛放下后，刚准备逃走，却被小二撞见，两人再次被锁在了草房里。因为实在太累，就在这睡了一晚。隔天早上就被小姨用鞭子抽醒。饿了一天，大岛迫不及待地喝下了小姨送来的早餐。仔细看清楚是虫子汤后下的，当场就把碗摔了。大岛四处查看，想办法逃离这里。正好撞见了路过的小三，大岛以草屋里有问题要给他看，唯有把小三骗进屋里，然后趁小三不注意把他打倒绑了起来。这座房子附近到处都是树林，他们在这四处寻找出口，但走了半天发现又回到了原位。两人在树林里见到了带着孩子的小六，立刻引起了森将的注意，因为小六和他的女友香橙长得一模一样。就在森将盯着小六目不转睛时，随身带的东西被两个孩子拿走。森将跟着小孩要夺回自己的相机，但转眼间小孩却不见了。他在附近转了一圈后，在2棵树中间找到了相机，而且旁边还放着他父亲山纪曾经遗留在这的镜头盖。另一边的大岛却遭到了小二的袭击，小二拿着一把斧子追着他砍，仿佛大岛是他许久不见的仇人。小二用力过猛，斧子卡在树上，大岛也趁此机会逃走了。森将在山林里找出口，一直到了晚上，不知不觉又回到了女人们的房子里。他从远处看到躺在草地上的小四周围被插满了火把，小一和小五也突然出现给他喂吃喂喝，仿佛是这里的贵客。片刻之后，一直躺着不动的小四睁开眼，随后开始在椅子上跳舞，那是一种从未见过的舞蹈。小四不停地挥舞着身体，周围还飘起了带着淡淡绿光的粉尘，仿佛是植物在向大自然播撒种子。此时大岛也已经回到了屋子，正好撞见白天被他欺骗的小三。小三刚想转头离开，却被大岛叫住。看着小三娇柔的样子，大岛起了邪念。片刻之后，带着小三躲在这棵大树后面，强行和他发生了关系。与此同时，小四依然在跳舞。
在他舞蹈停止的那一刻，天空射下了无数支箭，一支射在小四胸前，一支射在森将胸前。等隔天醒来，森将惊讶地发现草地上的小四变成了6个。他不知道发生了什么。自从来到这片山林里，一切都变得很奇怪。他只想赶紧找到出口离开。森将再次出发，想要找到出去的方法。在树林里转了一圈，只见到了一只死去的鹿。紧接着不知不觉又回到了房子里。他实在太累，想躺在地板上休息一下，却被小姨踹在地上。小姨打开一缸腌制了很久的酱，那味道十分腥臭，差点让森将呕出来。小姨用手指沾了一点，拿到森将面前让他尝尝。森将挥手拒绝，却挡不住小姨的热情，他只好勉为其难地尝了一口。没想到这些酱闻起来腥臭，吃起来特别香甜。另外一边的大岛还在树林转圈，走了半天，又回到了昨晚的那棵大树下，再次遇到了小三。他又把小三按倒在地上，刚把裤子脱下来，就被赶来的森将看到，这才打断了大岛畜生般的行为。大岛继续去寻找出口，他还想着赶紧回到公司去领那2亿日元的报酬。公司答应只要想办法买下山鸡的房子，就给他2亿酬劳。森将跟在后面，想要问他和小三发生了什么，却被大岛直接推进旁边的河里。大岛继续沿着河边寻找出口，却看到小五一直在盯着他。小五的眼神让大岛感到非常不适，于是下意识地加快脚步，想要避开小五。走得太急，没注意脚下一滑，也摔倒在河里。大岛在河里挣扎了几下就消失了，而他的公文包却掉在了河边。与此同时，掉在河里的森将突然从小溪边醒来，他踉踉跄跄地站稳之后，抬头却发现眼前的树十分眼熟。森将拿出从父亲房间带走的那张有猫头鹰的照片，这才看清楚照片就是在这里拍的。照片上的树就是眼前的树。一段记忆突然涌入森将的脑海，那是在他4岁时不小心落入这条小溪，当时溪水还很湍急，年幼的森将根本没办法自己脱身，他大喊着让父亲来救他，但在水中却喊不出声音。危急时刻，水面映出一张女人的脸，紧接着女人把森将从水下救了出来。救出森将后，女人转身离开，父亲想要拦下感谢他，却拍下了终身难忘的一张照片。女人变成了一只猫头鹰飞走了，而山鸡也趁机拍下那张有着猫头鹰的照片。从此之后，山鸡知道了这座山林里有精灵，为了找到精灵真实存在的证据，他几乎每天都在树林里寻找，放弃了工作，连家也很少回。不久之后，妈妈带着森将离开了他，而在森将的眼里，是父亲抛弃了他们母子。也正是知道了这片山林的神奇之处，山鸡才拒绝把自己的房屋土地卖给开发商。森将在山林的徘徊间找到了大岛掉在河边的公文包，从里面的文件才得知开发商买下山林是为了堆放核废料，而他的父亲山鸡曾向开发商提交了一份抗议书。山鸡想要保护山林，保护这里的精灵，所以当森将把房屋土地卖给开发商后，便被精灵们困在了这里，就是为了阻止大岛把收购协议送到开发商手里。森将带着大岛的文件找到了小姨，告诉他自己已经明白了发生的一切。下一刻，小姨召唤出一只蜜蜂给森将引路，带他离开这个位面，回到现实。与此同时，落入水中的大岛从温泉里钻出来，他找到自己的公文包，发现里面的收购协议已经不见了，于是对小姨动粗，让他交出文件。小三想要上来劝他，却被一把推出去几米远。大岛仔细看去，却发现小三肚子大到马上要生产了，而即将出生的就是大岛的孩子。大岛随便拿起一把镰刀就要去找森将，他要从森将那里夺回文件。走到了树林里，却看到了一个小孩子，他想要去问问小孩有没有见到森将，谁知小六突然出现在他身后，发出奇怪的叫声。大岛下意识回头，挥舞着镰刀砍到了小六的脖子，小六当场死去。另外一边的森将穿过一片大雾，已经回到了现实，正好被来寻他的女友香橙看到。香橙搀扶着森将站起身，森将拨打了村长的电话，通知他自己不想卖房子，开发商并未说明买下山林的目的，自己是被骗才决定卖出房子，但是被村长回绝。森将让香橙带着他赶紧回到东京去起诉开发商。在路上，香橙给了森将一封信，香橙在找到森将之前，先去了一趟他的家里，并从纸箱里找到了山鸡给森将留下的这封信。信上提到开发商试图破坏这片山林，他要用尽自己一切的力量保护这片山林。还有一个叫做大岛的业务员不可信任。森将想起刚回到村子见到的那位老奶奶说的话，山鸡明明看起来还精神抖擞的样子，为什么突然就死了呢？他这才意识到是大岛为了买下房子才杀了父亲。森将让香橙下车，他要开着车重新进入另一个世界，找到大岛报仇。
大岛失手杀死了小六之后，小二拿着一把斧子找到了他，看样子无论如何也要送他去领盒饭。在打斗中，小二咬了大岛一口，瞬间他就感到了剧痛，而被咬的位置出现了2颗动物的牙印，并且有中毒的迹象。紧接着，小二化作一条蛇逃跑了。大岛又找到了小一，用性命要挟他说出森酱的位置，但一旁的小三却发出撕心裂肺的叫声，片刻后就产下了一颗蛋。大岛知道这颗蛋是自己的孩子，看到这诡异的一幕，他也难免会感到一阵毛骨悚然。大岛一把抢过蛋就摔在地上，小三疯了一般扑向碎开的蛋，他不停地拨弄着蛋壳，想要把蛋重新组装回去。就在这时，森酱回到了屋子，他要为父亲报仇。在和大岛打斗的过程中，被大岛用叉子插进了腹部。看着森酱渐渐没了力气，惊恐之余的大岛起身就跑，最终森酱死在了那辆车里，而大岛也因为被小二咬到而毒发身亡。死后的他变成了一片花草。没人知道这到底是真是假，是梦境还是现实，但还是那一句话，爱护环境，人人有责。